今年第26号台风凤凰今天清晨已经通过菲律宾的吕宋岛，而已经进入南海附近。从今明2天，凤凰台风将会在南海逐渐的北上，尤其到了周3、周4最为接近台湾附近。因此，我们从今天一直到周4这段期间，受到凤凰台风的外围环流或是台风本身以及东北季风的交互作用的影响之下，我们在迎风面北部、东半部地区会有显著的雨势，而中南部以及花东这一带也会随着台风的逐渐接近，可能会出现局部的大雨或是豪雨的情形。我们先来看到目前的天气状况。我们从卫星云图上可以看到，这是目前凤凰台风所在的位置，这是菲律宾吕宋岛所在的位置。也就是说，目前台风的中心已经进入到南海，而未来台风的中心呢，还有它附近的结构还会在南海附近逐渐的整合。也因此呢，目前它是一个中度台风，而在它往北转的这段过程当中，还是维持中度台风的情形，要一直到接近台湾的西南方海域的这一带。由于越偏北的附近，我们在海气条件上面都比较不适合台风的发展，因此台风在这段期间才会有比较明显减弱的情形。那所以在接近台湾附近的话，大致是一个轻度台风为主的程度。我们来看到在地面天气图的情形，这是今天清晨2点的地面分析图，那这是台风所在的位置。而台风北方的东北季风呢，其实今天已经在影响我们了。在今明2天受到这个北方的高压梯度的影响之下，这个东北风以及台风外围环流的偏东到东南风这样子共伴效应的影响之下，在北部东半部带来比较明显的降雨。这样子的雨势在今天白天就开始，而且到今天晚间到明天一整天还会再进一步的增强，提醒在北部东半部地区的朋友要留意这样子的雨势。我们先来看到整体台风在未来几天移动的情形，这是今天8点的台风路径显示预报图。可以看到凤凰台风它目前呢在菲律宾吕宋岛的西边，而在今天的白天开始呢会逐渐的往西北转北北西的方向移动，也就是偏北的分量变多了。而到明天周2的时候呢，会开始有往北北东移动的趋势，也就是今明2天台风是一个逐渐北转的过程。那我们也可以看到，在周3、周4左右，周3的白天到晚间，台风逐渐接近到台湾的西南方海域，并且有机会在周3、周4这段期间通过台湾陆地上空。那届时呢，这段期间其实不是很支持台风它的发展，再加上台湾的地形的影响之下，台风的强度有比较明显减弱的趋势，所以在接近我们以及在通过的这段期间，可能维持在轻度台风的程度，也不排除到时候的强度会再进一步的减弱。到了我们可以看到周4的早上开始持续的往琉球海域这一带移动，并且也逐渐的减弱，并且变性为温带气旋的趋势。所以我们在今天到周4这段期间要特别留意台风对我们所造成的影响。那在降雨的部分呢，从雷达回波图上可以看到，在南边其实已经有一些云系逐渐的在北上影响我们。那这是台风的外围云系，可以看到在南台湾的这一带的云量上面呢，都是比较偏多一些的。而再加上东北季风的影响之下，我们在基隆北海岸、宜兰花莲这一带都有一些断断续续的降雨，并且呢，受到这个东北季风以及台风外围环流的偏东到东南风的影响之下呢，这样子的共伴效应的这个降雨在今天会持续，并且越晚越明显。好，那再来呢，就是在浪的部分了。我们在沿海的浪高，其实在今天一直到明天这段期间，其实都是有在3到4米以上，甚至呢，随着台风的逐渐接近北上，我们也可以看到在西南海域的这一带，台风环流附近比较强劲的这个浪区，像是有6到7米左右的巨浪，都已经会逐渐影响到南台湾的这一带，所以届时在西南沿海还有恒春半岛以及澎湖，那都要多加留意，可能会有这种5米以上的巨浪发生。